这只被科研队揪出来的肥猫叫兔狲，是地球上最古老的猫科动物之一。它们种类品种繁多，有兔狲、鳖狲和龟狲。小部分兔狲常年混迹于河南省境内，大部分兔狲则主要栖息于干旱草原和喜马拉雅山等高海拔地带，和雪豹藏狐并称高原三傻。因羞能力就比你朋友多1秒，所以又叫孙4秒。据小亮老师爆料，为什么叫孙4秒？因为他第一次被拍到交配只持续了4秒。虽然这个外号很不礼貌，但是真的贴切可靠。也正因此，藏狐成了兔狲的一生之敌。正所谓冰冻3尺非一日之寒，小腹3层非一日之馋。有着草原大米饭之称的鼠兔是兔狲的好邻居兼主食。本着邻里和睦、互敬互助的原则，每天早上兔狲都会随机抽取一只幸运邻居进行爱的供养。作为猫科动物，兔狲具有令人叹为观止的跳跃能力，轻轻一跃便能跨越好几厘米。在伪装术上，它更是炉火纯青。当你远远看去，以为那是一块石头时，其实它确实是一块石头；而当你吸取教训，以为那是一只兔狲时，其实它还真就是一只兔狲。此时，它正以一种近乎完美的姿态，静静地等待着猎物的到来。作为高原上的基蒙弱势群体，鼠兔的警惕性很高。慢一点，再慢一点，每一步都要稳扎稳打，不能有任何差错。不行，太动了，先活动踝关节，以免影响发挥。这下不用发挥了。现在到嘴的薯条跑了，没吃上早饭的喵喵明显有些体力不支，他决定先补个觉再说。虽岁月静好，但奈何总有薯条打扰。大胆，竟然欺负到本喵头上了！喵喵整装待发，并再次出发。这次本喵决定一定要把丢掉的尊严再丢一次。啥情况？对方成功撤回一片薯片。虽然他再次失败了，但好在还有来自邻居的鼓励。恶气没消，又添怒气，摩拳擦掌后，喵喵决定异地再战。他发誓一定要让那些笑话他的人活活被自己笑死。于是乎，喵喵拿出看家本领，走出了掉帧的步伐，一步一卡，一步一卡。明明有着5G 的速度，却迈着2G 的小碎步。所以，对于鼠兔来说，这个距离看似危险，实际上只要它够警觉，腿脚够麻利，基本上也是必死无疑。